聖言誦讀。上主，你的言語是我步履前的靈燈，是我路途上的光明。今日係教會年曆常年期第4周星期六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恭讀列王紀上。那時，撒洛滿王去了基貝紅，為在那裏獻祭，因為那是一個最廣大的高丘。撒洛滿在那裏的祭壇上奉獻了1000全燔祭。撒洛滿在基貝紅時，夜間上主藉夢顯現給他，天主對他說：你不拘求什麼，我必給你。撒羅滿說：你的僕人，我的父親達味曾以虔誠、公義及正直的心與你同行。你曾向他表示了偉大的恩德，又為給他保持這偉大的恩德，賜給了他一個兒子，坐在他的寶座上，如同今天一樣。上主，我的天主，現在你使你的僕人替代我父親達味為王，但我還太年輕，不知道如何處理國事。你的僕人是住在你所選的民族中間，這是一個多得不可統計、不可勝數的大民族。為此，求你賜給你的僕人一顆慧心，可統治你的百姓，判斷善惡。否則，誰能統治你這樣眾多的人民呢？因為撒羅滿求了這件事，獲得了上主的歡心。天主於是對他說：因為你求了這件事，而沒有為你自己求長壽，也沒有為你自己求富貴，也沒有要求你敵人的性命，單單為你自己求了智慧，為能辨明正義，我必照你的話作，賞賜你一顆聰明智慧的心。在你以前沒有像你的人，在你以後也不會興起一個像你的人。你沒有要求的榮華富貴，我也賞賜你，使你在列王中一生沒有可與你相比的。上主的話。今日嘅答唱詠係選自聖詠119篇。答句係：上主，求你給我教授你的規矩。上主，青年怎樣才能守身如玉？那就只有遵從你的言語。我要用我整個的心尋覓你，不要讓我錯行了你的諭旨。我將你的話藏在我的心裏，免得我去犯罪而獲罪於你。上主，你理應受讚頌，教訓我守你的誡命。你口所授的一切法度，我要以我的唇舌敘述。我喜愛你約法的道路，就如喜愛一切的財富。恭讀聖馬爾谷福音。
那時，宗徒們聚集到耶穌跟前，將他們所作所教的一切都報告給耶穌。耶穌向他們說：你們來，私下到荒野的地方去休息一會兒。這是因為來往的人很多，以致他們連吃飯的功夫也沒有。他們便乘船私下往荒野的地方去了。人看見他們走了，許多人也知道他們要去的地方，便從各城徒步，一起往那裏奔走。且在他們以先到了，耶穌一下船，看見一大夥群眾，就對他們動了憐憫的心，因為他們好像沒有牧人的羊，遂開口教訓他們許多事。上主的福音。聖言反省。耶穌派遣宗徒宣講天國，佢哋講耶穌所講嘅，行耶穌所行嘅，以耶穌為生活嘅模範，就連工作同埋休息嘅節奏都唔例外。耶穌就曾經一刻都唔得閒，而被屋企人視為瘋子。而家門徒同樣因為天國忙碌，以致到佢哋唔能夠進食同埋休息。於是耶穌就吩咐佢哋離開人群，隻身休息，就好似耶穌自己成日都喺無人嘅時候，喺無人嘅地方棲息。然而
統領一切嘅仍然係嗰一顆憐愛嘅心。當耶穌睇見由各處嚟到嘅群眾嘅時候，就諗到好似冇牧人嘅羊嘅群眾，佢哋更加揾唔到心靈嘅安息。耶穌就心生憐憫，於是繼續行動，宣講、教導、醫治、驅魔。身心疲憊嘅女人啊，聆聽聖言，休息片刻啦。主，感謝你，我將我的心靈和工作全獻於你手中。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遠。阿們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阿們。每日聖言由生命恩泉製作，樂人出版社提供反省資料。